昨天都说冰箱没有擦，是擦了没有捡进来。看这个门都粘住了。拔电源，冰箱里面都腌入味了。这是小米粥。我发现这个冰箱冷藏区也冻住了，只有那袋子鸡蛋是才买的，其他看着都不能要了。我说怎么一股盐鱼味？这里有鱼头面。哎，馒头跑了。已经长毛的饮料，冰箱除味剂也挡不住的味道。一袋坏了的虾皮，冷冻区的东西也放了很久。扔。换个袋子继续扔。大溪地、馒头干、螃蟹，去年的汤圆，一罐冷冻的马扎和知了猴还可以留下。这个都是多长时间了？还要吗？洗冰箱抽屉。别的包边条挺紧，拆不下来。这个挡板拆不下来，只能刷手。桂花味小白糕搓一搓。桂花味小白糕再搓搓，要不然冰箱味道太大了。胶条还是拆下来洗洗吧，擦不干净。虫卵，胶条缝刷刷。洗之前，洗完，冰箱冷冻门的胶条也拆下来洗洗。洗之前，洗之后，冰箱顶也擦擦。喷的是油污剂，不是所有的冰箱都能喷油污剂。这个冰箱跟我婆家那个一样，有的冰箱材质是怕油污进腐蚀的。如果不确定能不能喷油污进草，就用小白膏擦。小白膏一点点擦，稍微费点力气，但是不会腐蚀漆面。冰箱后面也擦了，没有开。顽固污渍用小白膏局部搓一搓。冰箱后面的墙也擦擦。地上油腻厚的地方，可以用铲刀。刮板刮走渣子。
再喷油污净拖地板。昨天冰箱下面早就打扫了哈，看看前后对比吧。冰箱差点扔空。洗2个黑锅底，像这种黑嘎巴，不用费劲，用钢丝球搓，给它贴个面膜。锅底清洁膜是不会腐蚀铁锅和不锈钢锅的，但是不能用在涂层锅和铝锅上，只能用在铁锅和不锈钢锅。面膜里的精华倒上去抹匀。这个黑嘎巴有点厚，我直接倒了2袋精华。你们也可以敷2天膜布，把2袋精华都倒上去。用的时候锅道扣着放，底下铺垃圾袋，别让精华流到大理石、石英石台面上。贴完面膜，再拿垃圾袋套上保湿。第2个是铁锅，这个不严重，才用没多久。锅腌着吧，需要等1夜再洗。先去扔个垃圾，把邻居家的也扔掉。最后一个小房间，我给你看看堆满了主卧挑拣留下的衣服。你那个小屋里床上全是他的，几乎全是他的，没有你爸的。留下的太多了，今天阿姨专门在家跟我一起再扔一波。这一堆都是不要的，还有2大袋子亲戚挑走了。这些有救助站都要，咱也不知道他们是卖还是给了缺衣少穿的人了。总之处理掉，不在家堆着就行。小屋剩下的东西最后再整理。我记得我小时候还收到过几麻袋的旧衣服，也是别人捐给我们贫困山区的。挑一挑，只要不破，大部分都能穿。扔完剩下的衣服，正好衣架到货了，都给它挂进衣柜了，加上送人的2包，今天又处理掉8大包衣服。第2天一来就赶紧洗黑锅底，黑水流下来不少，就用这个抹布先大概擦一擦，大部分黑垢都下来了。拿到水龙头下，一边冲一边洗，个别没弄干净的用铲刀铲。用完锅底清洁膜后，黑嘎巴就软化了，犄角旮旯的比较好铲。个别残留的地方是膜布覆盖不到，拿小铲子再铲铲就行。看看前后对比效果，这是洗之前，这是洗之后。一定要戴手套操作，要不然伤手。还有个铁锅，这个锅底不太脏，黑水就少。上面有铁锈，铁锈溶解不了。前后对比，清洗锅碗瓢盆时再扔一些不好的，塑料盘子碗都不要，不太好的锅都不要，新锅太多了用不完。油烟机昨天擦完，我们拉去修了修，可能是擦的时候进水了，顺便把启动幔也修好了。明天拆鞋柜、酒柜，拆完做柜子的再量一下尺寸。